你甜甜的微笑就像乌梅子酱，我尝你嘴角中央我的味道，是甜甜的爱情来得这么确定，因为你每个害羞的表反应吗？还是表情？唱错了，不好意思。这位家人他昨天自己在西安有演唱会，然后他昨天在那个演唱会，因为是户外，然后天气非常的糟糕，他淋了一整天的雨，我想那应该是 rainy day 吧。然后我很谢谢，就是他今天一早就是六七点的时间就已经起床，就是要转机，然后他也赶到了现场。那个导演一直问我可以拍吗？我想要说，我人生遇到他是我最大的幸福。妈咪，你更大。妈咪，你也知道有些东西，我们私下再说。